百科：世界如此简单。莫桑比克园林游，又名莫桑比克石狗公、石狗公，为浮起鱼缸游行木的一种，幼鱼黄红色，有红色斑驳，成鱼暗红褐色而有淡色斑驳，背鳍硬棘部有不规则之暗色斑点而无黑色圆斑，软条部前下方有一斜斑，外侧有一横斑，臀鳍有三条不规则的横斑，尾鳍及胸鳍亦均有横列的条斑，眼上触角纤毛状，体长可达十厘米，应急有毒，应小心，注意刺伤。分布广泛，主要栖息于浅礁区，体型小，不具食用价值，但其拟态行为可作为观赏鱼，有一定观赏价值。